冲天酒，光着俩小脚丫，踩着俩风火轮，乾坤卷手中拿，混天绫护着他，轩辕剑满弓拿，两眼是照妖镜，双腿是追风马，乾坤卷伴着他，上天下海本事大，三头六臂显威力，千军百战都我发，有我的名字叫什么，哪吒哪吒小哪吒。第四十五集镜中魔影，三仙塔，我们要请的那位高人，他就住在这儿。请了这么多高人，一个顶用的都没有。高人呢？你胡说什么呢？哪吒现在还是活得好好的，这到头来就苦了我申公豹。住嘴！你这个不中用的东西。这是怎么了？这就是五色神光。啊，这什么？五色神光？啊，这么看来，这么光明的五色神光是炼成的。你点点小心点。娘娘，这赵高人的脾气一定不小吧？是的，待会儿你见了他，你可得多费点心思，一定要说服他去跟哪吒决一死战。啊，可是，别废话了，你快去，听见了吗？来了来了，我这浑身湿乎乎的，怎么见人？笨蛋，快去！真好，哥哥，太棒了！嘘，别着急，让我看看。太好了，哥哥，你的五色神光终于练成了。是啊，这下我就可以称霸天下了。啊，哎呀，不得了，这个人真是太厉害了！快去！哎呀，娘娘救命啊！你说什么？我说那个可不一定。你是谁？你来这儿干什么？在下申公豹，大商朝国师也。国师？特地慕名来寻世外高人呢。你刚才说什么不一定来着？啊，我是说赵先生说自己称霸天下恐怕为时过早啊。我倒知道一个自称天下无敌的人，此人天赋秉异，在西岐武王帐前一路过关斩将，眼看就要打得朝歌城下了。直到现在还没有人能够制服他呢。原来你是打不过人家来搬救兵的，我们才不会上你的当呢。是是是，这个我早就想到了，让您去挑战是有点为难先生，哪有在这里称王称霸自在呀。怎么又来了？一派胡言。这他怎么老盯着我呀？
去报那个险呢？这万一……我真有如此高手？哥哥，我们是修炼之人，不要参与这些世俗的争斗。哎，可惜了不周山四兄弟呀、啊！不周山四兄弟怎么了？他们怎么了？惨遭毒手啊！什么？经费苦不堪言呢，果真如此？哎，可不是嘛。他到底是谁？此人名叫哪吒。哪吒？再告诉。哥哥，别听他胡说。你去哪儿？哥哥，去找云霄。为什么？你不要凭一时意气用事，中了那申公豹的激将法。据说武王乃仁义之士，跟我们素无恩怨。可，你这一去，不就无端的与人家为敌吗？可那个哪吒打伤了不周山四兄弟呀。我看，这事儿没那么简单。可是，别再说了。反正我不同意你去。再加上哪吒、杨戬他们，要是万一我们守不住，那该如何？守不住？哼，守不住那就把家里值钱的东西归置归置，搬到我那儿去，我就放你一马，饶你不死。哼，没用的东西，能指望你们什么？哼。娘娘，周军陈兵关外，来势汹汹啊。紧张什么？自有人会对付他们的。可那位赵高人到底会不会来呢？赵公明是个意气用事的人，他肯定会来的。哦，这我就放心了。谁？是我。云霄。哥哥，你偷偷摸摸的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这个不用你管。我知道，不打败那个哪吒，你是绝对不会甘心的。拿着。这是金蛟剪。是金蛟剪？怎么会在你这儿？这是我从姐姐那儿偷来的。啊，这不太好吧？别担心，以防万一嘛。那好吧。哦，再带上这条金丝腰带，早去早回。真好看。你们等着我的好消息吧。一路小心。哟。怎么了？启禀将军，外面有人叫阵，点名要哪吒出战。啊！
原来是个小毛孩子。哎，赵先生果然是真英雄，深谋，佩服佩服啊！呆，到底是什么人？你叔叔我是三仙岛五色神光赵公明。什么三两五？看枪！赵公明只有一个，你要记住。师父，师父，哪吒，你没事吧？这家伙还挺不好对付的呢。我明白了，你明白什么了？只要打倒赵公明的真身，五色神光阵便不攻自破。哦，真身。可是哪个才是他的真身呢？依我看应该是中间的那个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只有他不在天上飞。我来试试。就是这个you
的神符呢？我的神符！你是在找这个吧？我还我神符！哼，你还想再用它去害人吗？既然这样，就怪不得我了。金交锏！哎呀，老兄啊，怎么连针头线脑的都用上了？去！我就饶了你！你休想！不给，就是不给！赵公明并非真心与我们为敌，姬发大哥，这肯定又是申公豹他们在背后使的坏。对，所以我想还给他宝贝，把他放走。哎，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哎，那我们这个买卖岂不是赔大发了？怎么又是你的生意经啊？哎呦，我们已经被他打得够呛了。我看。只要他答应今后不再和我们为敌，放他走也无妨。哎，看来我这一脚是白挨了，真是的。请留步，多谢姬发大王，诸位真乃光明磊落，侠义之士，公明实在佩服。赵先生，不必客气。我说赵公明，什么时候咱们再比试比试吧？好，一言为定。不过，我还有个要求，请姬发大王暂且收下金交锏。先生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等日后公明修炼有成，再来讨回。一路小心啊！后会有期。告辞了。赵先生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得知先生要回去，这个小的特备薄酒相送啊。这次我赵公明真是一败涂地、哪里呀，先生多虑了。来，申某敬先生一杯。也好。好，先生海量海量啊。您慢走，慢走啊。一二三四五五倒。酿的五步穿心酒还真是灵验呐！
是他，是他，就是他，我们的朋友小哪吒。是他，就是他，是他，就是他，少年英雄小哪吒。上面他比天要高，下面他比海更大，吃喝妖魔小鬼怪，少年英雄就是小哪吒。有时他很聪明，有时他也犯傻，他的个头跟我一般高。有时他很努力，有时他也贪玩，他的年纪跟我一般大。